SBL 明星赛票选热烈进行中，台北达新拼命三郎张志峰靠着老婆大人严丽婷在粉丝专页强势拉票，目前票数高居所有球员之冠。严家军，真有你的？我老婆是觉得我不应该输给他们年轻人的，那她说我在球场上打拼了这么久，那应该至少要票数也要在前面一点这样。那他所以他也在 FB 的时候呢，也 po 他的粉丝来帮我加油这样。虽然今年球季上场的时间不多，可是不管多少时间，我还是会尽力去拼。那像明星赛，我们也是一样，要打一场好的比赛，让所有的球迷看到我们的比赛的内容。同时拥有一票铁粉支持的朱以宗，看到票数领先富邦勇士的阳光型男张家荣，内心马是就甘心咩？今年真的蛮意外的，然后还有这么多球迷支持我，感谢他们的厚爱这样子。其实我也参加过好几次明星赛了，我会的东西都大部分都用完了啦。对啊，有人灌篮没招了，那只好请出最会灌篮的洋将 Pell。如果有机会参加明星赛，球迷一定能大饱眼福。I really didn't expect it, but you know, I guess coming out playing as I play and playing hard every game will give you that honor of being number one on the team, but.I'm definitely honored to be number one on the white team. 虽然达新今年战绩不佳，但球迷们用票数给予最大支持，相信每一位球员都有感受到。各位观众还不赶快前往活动网页，把票投给你最爱的球星哦！我来体育新闻综合报道。